台北捷运每天超过200万人次搭乘，大量旅客进出车站闸门，如何快速自动感测体温及口罩辨识，就需仰赖高精准与高广度的 AI 智能校正系统。北捷首度携手宏基与台北科技大学组成产官学用团队，将建置7大 AI 智慧监测系统，提升捷运安全。我们在板城的台北捷运开放的欢迎这个新创产业自提的，看有什么要做的。那如果做成功的话，我们可以把它产业化，再变成一个合作 partner。那这个方式还搞不好还可以卖到全世界所有的这种公共运输系统。但是另外一方面，也可以从台北捷运公司他自己出题，他觉得他有哪些问题要解决，他请企业来解题。所以就是把过去在台北市政府已经试行的这个制度在台北捷运公司来台北捷运来做。我也认为台北捷运会更容易成功。像是旅客穿着可能发生危险的鞋子、车厢人潮异常或是轨道异物入侵等，透过 AI 智慧监测系统就会做出预警，系统也会分析承载高流量，利用大数据平台模拟防疫地图，提升捷运安全性。那事实上安全这个挑战对我来讲，这个公司内部大概分两块，一个叫做可控，一个叫做不可控。所谓可控就是说这些不管是设备的维护，或者是程序的这个执行，或者是指挥调度，这个是在我们全体同仁还有这个维修营运的人员能够控制。那还有一块是不可控的，包含天灾，包含这个危安事件，就是现在这种社会环境这种不可控的这个事件，其实这个不断的会用不同的面貌来展现，所以对我来讲，这个就是另外一个挑战。那怎么样来解决这个问题，其实就必须要用更科技、更智慧、更先进的方式来解决。气象监测系统将以板南线忠孝新生、忠孝复兴与忠孝敦化三站作为示范车站，预计2023年6月建制完成，未来将会扩增更多项目与站点，提升捷运安全性，同时带动国内 AI 技术发展。记者林习慧台北报道。